终于能稍微冷静了啦。为什么呢？我会这样夯这样兴奋呢？那是因为呢，关于一千订阅在当时那部影片的时候，叫你们投票嘛，叫你们投票关于一千订阅你们要我做什么事情嘛。然后呢，你们投票出来结果呢是这样子的啦，没有错 ，giveaway 呢是最多票的啦。可是呢？如果呢，我想如果 giveaway 你们一支笔还是一个交叉一把尺，你们会想要吗？对吗？而且以我现在的年龄，我最多限制能给你们 giveaway 只是这样子罢了。所以呢，没办法 ，giveaway 我欠着你们，等我下一次到了哪个订阅的时候，有能力的时候，我再给你们一些比较实用的一些礼物啦。接下来到第二个就是韩国拉面啦，没有错。所以呢，这个一千订阅就是来挑战韩国拉面啦。这次是认真的。那为什么我会这样还在兴奋呢？因为呢，在我之前的影片我有说过，如果破一千订阅我要剪光头嘛，对不对？你们如果看我之前影片就懂。然后呢，在我的朋友，然后我朋友呢也是有帮我去分享在 Insta、Facebook 那些讲过，如果我突破一千订阅的话，我就去剪光头。然后呢，就现在破一千订阅了嘛，然后就很多人问为什么要剪光头，所以我就破了这部影片给你们投票嘛。然后你们懂剪光头那个东西？才就一把钱来投票吧，对，你们可能是看不懂是吧？我现在解释给你听，你们看到那个 JGTJBD 吗 ？JGT 呢就剪光头 ，JBD 就是剪波大，明白意思吗？先明白哦，剪光头你们自然不用讲，剪波大呢，波大在我们马来西亚是一个光头的意思了，所以呢，现在只有3%的人投票罢了，也就是代表只有30个人投票，就一个人投票是要剪光头剪波大罢了啦。就代表说那个人是很聪明，他知道这是剪光头的意思，可是其他29个人不知道啊，所以不是我不要剪光头，是你们不要让我剪光头的 ，OK？ 所以呢，剪光头这件事情呢就已经告一段落了。So， 前头也开始讲完了，我们就正式进入韩国拉面的挑战影片吧。我不敢想象。我竟然会做这种东西，觉得我们可以就今天就是要做完了，我就这样放在自己影片那边，反正都拍好，拍好了。啊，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别了，欢迎回来我的影片啦。没错，今天的卡特题就是一千订阅的回馈影片啦，卡特就是由你们来做主了。那一部影片啊，然后呢，我给你们投票，然后最多的是 giveaway 嘛。如果我真的做 giveaway 的活动的话，一支铅笔，一个交叉，一把尺，你们想要吗？所以呢，我就等到我可以给你们比较好一点东西的时候，我再来做 giveaway 的活动了，好不好啊？所以这个 giveaway 的活动先牵着你们先啦。然后呢，到现在接下来的第二名呢，
它是有两个就是一样的啦，就是票数是都一样的，韩国拉面跟麻辣火锅啦。所以可是呢，我找不到麻辣火锅，我找到韩国拉面，所以呢，今天呢，一千订阅我们就是来拍韩国拉面的。啊，我实现我自己的诺言了啊！不要再讲啊什么骗人啊什么一大堆啊，不要在每一面下面的留言骗人什么好吗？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吃韩国拉面的是什么？对，冰啊韩国拉面啊。我也没有特地去找其他的什么八杯、四杯还是两杯什么管他啦，我就只是找到韩国拉面包啦，不管什么我就去买啦。当然我的第一目标是买原味的啦，就是第一代的啦，可是没有错，没办法，他就只有两杯啊跟这个冰，当然我选别酱辣辣，所以我选冰的回来。所以呢，我们今天呢，因为我是完全不会吃辣嘛，你们在我之前一天就知道了嘛。然后我表弟他是会比较吃辣辣，所以呢我们今天挑战一把，因为如果一人一包的话，我是肯定吃不完的。我也未必。所以呢我们今天就挑战一包啦。好了，就一包了啊，就一包好不好？突然觉得这个场景在空地的那个就是这样子。没有，他的是在客厅，他后面还有三个。就觉得很像哎。Hello YouTube。反正他也是应该挑战韩国拉面的。So， 冰的韩国拉面呢，我觉得应该是，我觉得应该是，哎，吓死我！我看到 expire date， 然后看到10月15号，结果看到是2018。然后所以呢，想太多大哥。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没有酱辣的啦，所以呢就买了这个啦，而且有冰。他们俩虽然是冰，可是跟原味的一样啦。哎呀，都知道。所以呢，等一下就靠你了啦，等一下就靠你了啦。放心，是一人一半，分两个碗。哦，煮面去。经过了我的烹饪时间，经过我漫长烹饪时间，终于煮好了。所以现在拿这个面来去烫，烫。哎，所有帮忙来呀。是，其实我单单闻这味道，我觉得是很好吃的。这样子烫是觉得好吃啊，吃的时候嘞啊，不要哭。哎呀，我夹不上。哎，筷子困难户。如果这些烫好了吗？烫好了，不然。给我，我咬完它。明白几啊 ？OK， 来，还有这个皮，收一下手。剪刀，魔鬼的来了，来。鬼的味道也吸到了吗？我放谁？啊！对呀，我们放完，他放完就放完。到，对了，对了，就是这样子，你呢？那个冰啊，那冰今天别弄得好。
哇，那个味道，哇，哇，喜欢的味道可以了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好重啊，那个味道。哇！为什么我要陪你挑战这种东西？嗯，五包20多块，这些冰是我的，让你吃后面的冰。哇哦！这样，我两天就够。有，你那有什么东西熬药啊？勾拉。可以用来点来吸，点来吸。这个真的很多东西。而且这个不是厨房用的，还要吗？啊，我不要，给你多点啊。反正啊，我们比赛看谁先吃完。叫我们输。啊，你去拿冰，去拿冰。So， 我们现在开始挑战了。来，先吃第一口。来，我吃哈大丈夫。哎！就我的冰龙辣辣椒，好贱哦！为什么叫不上来？啊，因为你来吃。好吃吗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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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嗯，你要吧，要吧。你要啊？现在在有。Oh my fuck 啊啊！嗯。好了。我们玩品种挑战版，我后悔了。啊，很烧。去哪？没有感觉？啊？别老敢吃辣椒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别老。啊？你敢吃辣椒吗？不敢。阿妈，他普通的辣椒都不吃，他现在还可能吃哦韩国最辣的面了。不来，去拿皮球。哎，毛枪。嗯，毛枪。进来先。不对，要吃完先。最后，我吃最后一口，你就帮我吃掉毛枪。哇，我那天反出来了，好好玩。你给他一百元。哎，有点快。
解辣没有？大哥，求你给我咬一口。嗯，不要这样恶心啊！哎，酸菜饭去。我没有开玩笑的。这个哦，因为我是完全不会吃辣的人啊，完全不会，一点辣椒都接受不到男人。然后哦，这东西哦，它第一口来的时候，它就让你感觉到你不吐辣。第二口开始还会让你胸口刺痛，胸口闷烧这样啊，然后耳朵痛，然后就再不接，我就接不下去了。很香，是香哦。然后 ice cream 我剪到哦，还是剪到一瞬间进嘴巴那一瞬间哦，然后现在还是辣。然后刚才吃的 ice cream， 终于可以不要讲话啊。然后表妹不是人来了，他妈来跟我讲好吃，我讲话。喜欢他的影片的话，记得按 like 和 share。还没订阅他的话，记得订阅他。然后过后，如果你订阅的话，你记得按订阅旁边那个小铃铛。如果他，如果你想知道他更多情报的话，记得 follow 他的 Facebook， 还有他的 Instagram。啊，好，影片结束，大家再见。是一个非常空。